看过池塘里的池塘的鸟儿，可是我没看过大海。大海是不是比池塘大？看小河更大更大，有这样的浴缸吗？170倍那么大吗？爸爸，达达问贝鲁，这个吗？池塘和小河不是都可以看到对岸的那边吗？大海。可是一直进城都是水的，水的上面就接着天空，你好想去看看呢。第二天，达达在庭院的苹果树上睡午觉的时候，贝鲁正忙着把脚踏车擦得亮晶晶，然后拿出木头板做了一张小小的椅子。把剩下的木板扔到圆圆的，在中间挖了一个洞。午睡醒来的时候，达达问贝鲁：“你在做什么？”“啊，是甜甜圈吗？才不是呢，这是帮你做的游泳圈。”接下来，贝鲁一边把毛巾、泳裤塞进袋子里，一边念着：“穿什么好？穿白色的衣衫，还是红色的羽毛衫，还是……啊，我有好点子啊！”把贝鲁。把长袖的运动衫剪成短袖的，并利用剪下来的袖子做成给达达穿的小运动衫。我们的衣服一模一样。真奇特的明天，贝鲁和达达站到镜子前面就笑了。第二天早上是个阳光耀眼的好天气。达达说：“昨天晚上我兴奋的睡不着觉呢。”从医院被我把三明治、果汁和庭院的从院子摘下来的蓝莓和你昨天准备好的行李袋中，然后将袋子绑在脚踏车上后面。达达，这是您坐的地方，要系好安全带哦。原来脚踏车把手正中间的正中间安装了一张小小的椅子。哇塞，贝鲁，谢谢你，好走吧。向海边出发，叮铃叮铃。
脚踏车穿过森林，咻咻飞驰的过草原，散发着树木和青草香味的风吹拂过贝鲁恨达达的脸颊。贝鲁好快呀、啊，真是太舒服了。路过路的两旁是一望无际的向日葵花田，通过了这条路街，接着就是上坡，嘿嘿，嘿咻，嘿咻。达达回头发现贝鲁的脸颊红彤彤，门是睡。贝鲁休息一下吧。贝鲁和达达在上坡中途停下来，停下脚踏车。让瓶盖仍然喝着带来的果汁，清爽的风吹着运动衫的下摆，白风啪啪啪的舞动。这时候贝鲁和咻咻咻的鼻子说：“达达，你闻闻，是大海的味道。”达达深深吸了完全不一样。那贝鲁，那是说的大海。到了，贝鲁一边用力踩着脚踏车，边问达达达：“把眼睛闭起来，看到大海的时候，我会告诉你的。”大海的味道咸咸的，像鱼一样。大海的味道越来越浓了，闭着眼。新的达达脸上充满了期待。张贝鲁的声音响起，达达张开眼睛看看，大海好大，一直到那边都是蓝色，蓝的耶！大海上面真的连着天空，我们看吧，就像我说的一样吧，又宽又广的海面上浮着一座小小小的岛，就像一朵绿绿的云。达达走，去游泳吧。好，贝鲁走。贝鲁一口气冲下山坡。终点，海边到了。沙沙沙沙沙沙，贝鲁脚陷进沙里，走不快点呢。妈，我要洗澡了。念完了吗？念到第几页？
那夹起来。夹起来，念完了吗？夹起来。对啊，夹页。